2017年6月，中国海洋石油一艘深水钻井平台接到一个特殊任务，到中国南部海域去钻探一口深水高温高压井。这是中国迄今为止海上油气开采遇到的危险系数最大、难度也最高的一口井，业内人士称之为深水高压锅。举个咱们平时生活中的例子，咱们家用的高压锅当烧开了之后，如果说要去把它钻个口，它会发生爆炸，并且爆炸的威力非常大。而我们这口井相当于是400多个家里这样的高压锅在一起，如果说我们控制不好，就像反映我们深水钻井的一个深海浩劫那部电影的后果。影片《深海浩劫》是一部灾难片，它讲述的是一个真实的故事。2010年4月20日22点左右，美国墨西哥湾石油钻井平台深水地平线号原油泄漏起火爆炸，事故造成7人重伤，至少11人失踪。这次爆炸造成的原油泄漏事件已经成为美国历史上最严重的生态灾难。这口油井的深度是海面下1525米，而中国这艘海洋深水钻井平台此次的钻探任务深度是水面以下3000米，无论从深度还是海底难以预测的温度和压力，都远远超过深水地平线的钻探难度。这艘中国海洋深水钻井平台是否可以顺利完成这次任务？中国在深水高温高压的海洋勘探开采上是否已经具备了这样的能力呢？湛江位于中国大陆的最南端，面积11693平方公里，常住人口724万。湛江陆海空交通发达，是中国大陆通往东南亚、欧洲、非洲和大洋洲航程最短的港口城市。这里还是中国石油史上具有里程碑纪念意义的一个城市。我现在来到了中国大陆的最南端，湛江。这里呢是中国首批对外开放的沿海城市，也是十大休闲城市之一。最重要的是，它是中国海洋石油的发源地。在湛江一个不知名的街道里，一座不起眼的灰色建筑默默矗立着。阮之梅每天的主要工作就是严格守护这座建筑里的秘密。这个是严新丹，啊是。哦，这里边还有一道门啊。啊对，有点厉害，有点厉害，看见啊，有点厉害。这里边到底装的什么呀？里面就是我们实物档案来的，严新和严谢。这个档案库里存放的是一个个或破损或已成粉末的岩块，外人看上去没有什么。但他们却是全球地质勘探人员眼里的宝贝，也是中国深海的机密所在。岩芯是研究和了解地下地质和矿产情况的重要实物材料，同时岩芯也是了解地下油层及所含流体特征最直观、最实际的材料。英歌海的中国第一口海上油气井的岩芯就存放在这里。当时取的时候呢，300多米就取岩屑了，应该说是镇馆之宝吧。1956年，英歌海海面上的几朵油花恰恰出现在这些岩芯的上方，因为这几朵油花，中国开始了在南海的油气勘探工作。壮阔无际的蓝色海洋一直都吸引着全球的目光。中国南海是世界四大海洋油气聚集中心之一，油气资源极其丰富，其中70%蕴藏在深水区域。但在几十年前，中国在海洋石油勘探开发上面几乎是零经验、零基础、零装备，深水油气开发的核心技术都掌握在欧美少数几个发达国家的手中。
我现在所处的位置是湛江的坡头区，我身后的这座建筑呢已经有30多年的历史了，它见证了中国海洋石油的发展历程。李忠从1984年大楼建成就在这里工作，作为一名资深的海洋钻探人员，他见证了中国海洋石油勘探几十年的风风雨雨。大概在10年前，我们自营这一块其实是一个空白。那时其实就国内来说，咱们实际上深水装备是没有的。缺装备，少人才，这让中国石油勘探开采走向深海几乎是个神话，只能依靠与国外公司的合作，对中国海洋油气资源进行开发。2008年4月28日，中国第一艘海洋深水钻井平台开工建造。2010年2月26日，这艘庞然大物顺利出坞进行海上测试。2012年5月7日，国家发布“十二五”发展规划，高端装备制造业的发展成为中国由制造业大国向强国转变的重要战略，而海洋工程装备的建造成为其中的一个重要发展方向。2天后，2012年5月9日，这艘深水钻井平台完成海上测试，正式投入使用。从平台进行海上测试到真正投入使用，只有短短的2年时间。面对人才的一片空白，怎样在这2年利用国际合作的机会进行人才的准备呢？一个秘密计划在李忠脑海里慢慢成型。为了不低人一等，我首先在身高上我暗自设了个线。当时招聘的时候，我在那个房间门口是画了两条杠，一个是1米80，一个是1米85。这每个人员过来了，我先看第一条。当年24岁的刘和兴，因为1米90的身高和过硬的自身素质，被李忠一眼看中，派他前往国外平台进行工作学习。在一间小小的会议室里，刘和兴接到了李忠下达的任务。他不知道2年之后交到他手上的是怎样一个价值不菲的庞然大物，他也不知道在外国人的平台上他会遭遇什么。所有的作业其实是不让我们参与进去的，所有的方案的讨论、会议各个方面呢，都是不邀请我们参加的。被外国公司拒之门外的刘和兴并没有放弃，他想方设法去完成此次外派学习的任务。因为他们的现场作业，整个一个过程我们都在旁边看。最多的一天我可能是只睡了几个小时，因为连续两个重要的作业在作业。除了全程留意观察学习，刘和兴还找到平台上工作最繁忙的一位外国工程师主动去帮忙。这个工程师虽然有些犹豫，但还是把设计图拿给了刘和兴。然后就抓住这个机会，把他那个专业设计中有问题的地方我都提出了我的疑问，并且也给他了一些建议。就是这些疑问和建议让这位工程师改变了对刘和兴的态度，渐渐的刘和兴融入到了他的设计团队当中。最终是达到了一个就全面的了解的他的一个设计的一个编写的一个整个一个过程。2年的时间，刘和兴掌握了国外平台已经发展了30年的技术，从准备到现场施工管理都一清二楚。但他怎么也没想到，2年学成后，国家会把这样一艘价值60亿元的重装备海洋深水钻井平台交到了未满30岁的自己手中，这相当于6个波音747飞机的价值。而刘和兴也成为当时最年轻的平台总监督。南海地处亚热带和热带地区，台风频繁，这大大增加了油气勘探开发的难度。此次任务的作业区域是以前从未涉及的区块，将会遭遇什么困难，谁也无法想象。今年的第29号台风罗莎呢，已经在今天凌晨移入到了南海的东北部海面。2013年6月，一场16级的台风罗莎来袭，尽管平台的设计可以抗击17级台风，
但是万万没想到，当时平台位于台风的中心，60亿的国家资产，180个年轻人的生命安全，真真切切摆到了刚刚任职不久的刘和兴面前。我们是一定要撤，什么时间撤，撤到哪里，撤多远，这每一个决策点都是涉及到方方面面的安全问题以及时间问题。争分夺秒决策时，也是台风争分夺秒来袭时，这样的气候灾难如果避之不及，会发生难以估量的损失。我们的原则是在安全的前提下跑得越近越好。为什么呢？跑得越近，我们回警卫回得越快，相当于损失的时间越少。我们测算了一下整个一天的综合日费，就是我们当时还在开玩笑说，面前放一个火盆，身后放了钱100元的，一秒钟放一张，一秒钟烧一张。幸运的是，在各方决策下，平台规划出了最佳的撤离时间和路线，整个平台没有任何损伤和损失。这一次不仅是对平台抗台风能力的检测，更是对这支年轻队伍的考验。2012年，与刘和兴一起迎接平台的180个平均年龄只有26岁的年轻人当中，还有董铁军。这是做什么工作的呀？这是我们的四段房。四段房呢，是我们整个钻井设备的操控中心。你可以钻上试一下。首先注意不要乱动一些按钮，你看，尤其这些硬件按钮，包括这个东西。海洋石油钻井里面有一句最普通的话，叫四段手里有三条命。第一个是人员的生命，第二个是钻井设备的生命，第三个是井下，就是这口井的生命，都在你手里面。平台经理董铁军今年34岁，2010年正月初八，27岁的他来到这座即将初步测试的平台。当时没有中国人可以管理和操作这个平台，所有人都感到压力重重。与刘和兴一样，董铁军被派往西方宝瓶号进行学习，肩负着一个最重要的使命，更重要的使命就是学习同类型钻井平台的这种技术。当时董铁军在国内的职位已经是一名副司钻，但是在宝瓶号上他却成了一名井架工，在那个平台干最底层的这种工作。2年的时间，董铁军做过井架工、油漆工，他一边看一边记，记好的笔记再让那些上不了平台的同事去学习。学习是艰难的，但比学习更难的是被轻视的感觉。我印象很深的一个经历就是修泥浆泵。这泥浆泵呢是德国进口的，在国内呢是没有这种泥浆泵的。我们在国内的平台上我没有机会操作，当时的一个井架工或者还有一个副司钻，他就故意把我们支开，行了，东西都准备好了，这个活也很简单，你们辛苦了，你们去喝杯咖啡吧，或者你去到外面搞卫生去吧，故意就把你们支开。从那时起，董铁军就下定决心，无论是偷师学艺还是自我学习，一定要掌握核心技术。2年后，董铁军和刘和兴一样，成为这艘中国首个自主研发的深水钻井平台的一名管理者。中国挺进深海，开发深海资源，发展海洋经济的战略部署，真真切切地落到了这样一批年轻人的身上。2014年8月18日，在南海陵水海域，当时任平台高级队长的董铁军亲历了1个小时惊心动魄的等待。跟我们想象中呢，像拿一根管子插到我们动脉血里面，我们认为一开阀门肯定血会喷出来或者会溅出来。但是油气并没有按照想象喷溅而出，整个团队180个人都屏息等待着。我们等了整整1个小时，这1个小时可能是对所有人来说是一个非常漫长的一个过程。这1个小时对所有人都是一种煎熬。可刚开始我们怀疑是不是我们地层里面确实没有东西。第二个是我们怀疑是不是我们的操作，或者是我们的某一个作业流程，或者是不是我们的一个设备一个环节有没有出错。10年前，既无技术又无人才的中国花重金聘请国外一家顶级公司来这里钻探，寻找海油人渴望的油气资源。然而当合同中的6口井已经打完4口，却仍然没有发现丝毫的油气。
于是这家外国公司决定宁愿赔付中国6000万美元，也不再继续打合同中的另外两口井，并且认为这个区域内并无油气资源。巧合的是，中国自己建造的深水钻井平台要完成的第一个任务就是来打剩下的两口井。一个小时过去了，当大家都还在各自岗位上认真核查的时候，一股火苗直冲上天。当时看到火喷出来的时候，您的心情是什么样的？举一个说不是说一个不恰当的比喻吧，就相当于那个媳妇生完小孩，家人把那小孩抱出来，从产房里抱出来的那种感觉，真的就是很自豪。应该是临水172是我们中国第一个自营深水勘探开发的测试的第一口井，就相当于是我们中国人自己干的。从天空俯视这艘钻井平台，它是一个长方形平台，由四个巨大支柱支撑，平台上井架直冲云霄，密密麻麻排满了高耸的钻柱，仿佛钢铁丛林。平台长114米，宽78米，面积与一个足球场相当。它的身下锚链和各种管线的覆盖范围相当于北京五环以内的全部城区。平台自重超过3万吨，有45层楼高，矗立在蔚蓝的海洋中，仿佛巨大的变形金刚。这里呢是通往主甲板的另外的一条通道，我带大家来感受一下。哇，从这儿往下看感觉非常的高，我现在所在的这个位置呢，距离地面已经应该有30米的高度了。30米的高度呢，就相当于有10层楼的高度。哇，从这个角度来看哈，我就已经感觉非常的恐怖。我觉得楼梯，有点像是那种镂空的、悬浮的。我感觉我每走一步好像都是非常的艰难的。走到这儿啊，我就感觉已经非常的害怕了。这座深水钻井平台整合了全球一流的设计理念和装备，平台的建成标志着中国在海洋工程装备领域已经具备了自主研发能力和国际竞争能力。它首次以南海20年一遇的环境参数作为设计条件，大大提高了平台抵御环境灾害的能力。首次采用3000米水深范围的动力定位，还首次采用了最先进的水下防喷气系统，在紧急情况下可以自动关闭井口，能有效防止类似墨西哥湾事故的发生。而中控室便是这座平台的大脑。我现在呢来到了中控室，这里呢就相当于我们人类的大脑，咱们呀进去看一看。大家好，我是最新的定位师丽娜，来这边跟我看一下。这边这位呢，就是我的师傅盖工，人称定海神针。盖工你好，这个就算是咱们平台的一个中枢吗？对，这里面的学名应该是叫中央控制室。这里面就是说，对我们平台除钻台设备以外，可以实行远程控制，包括机器的自动化控制，还有我们这个定位还有航行，全是在这里实现的。这些按钮是干嘛的？你不要小看了它，我们在这里实现定位全靠这八个推进器实现的。它叫推进器。对，它叫推进器。然后之后它每一个在下面，在海底有一个推进器，大概是4米8高。然后之后我们通过这个推进器对那个推进进行远程控制，它每一个能产生80吨的推力。越是高精尖的设备，越需要技艺高超的人来进行操作。动力定位师这个岗位应运而生，盖凤喜是参与深水钻井平台动力定位系统的中国第一人，他是一位高级定位师，目前全球只有2000多人拥有这个资质，可谓比大熊猫还珍惜。定位是什么概念？打井的时候要有一个指定的井位，然后我们要把我们的平台稳稳地定在这个井位的上方，这样才能进行下一步的钻井作业。这艘平台主要面向中国南海作业，
不同于墨西哥湾，气候温和，海底平坦，南海深水区无风三尺浪，台风多，海底坡度大，地形崎岖，存在一种能量巨大、破坏力极强的内波流。这种内波流几分钟或几十分钟内可将一座大型轮船位移几十公里。一个优秀的动力定位师就是要在这样恶劣的自然环境下将平台牢牢定在工作区域内，而盖凤喜就是这样的一枚定海神针。盖凤喜在来到这艘平台之前是西方大理神号上的一名资深动力定位师，当董铁军做井架工、油漆工的时候，盖凤喜已经在中控中心端着咖啡进行核心操作了。但是在2010年，盖凤喜接到了一个来自中国的电话。这边的平台经理邓明川经理，他给我打过几次电话，他说的非常诚恳，简单说起来就是说，这个平台是我们有一个这样高端的一个平台，我们需要有人来操作它，我们还有一批人需要带。当盖凤喜提出辞职时，大理神号的平台经理曾极力挽留，还对他即将前往的平台表示质疑。他说盖，他说你看他们人那么年轻，你觉得他们这个操作安全吗？带着国外平台经理的质疑，带着对中国自主建造平台的信任，盖凤喜不仅回国担起了动力定位师的职责，还将自己的经验毫无保留地传给了平台上的年轻人。签一个师徒协议，非常古老，一种非常传统的一种我们一个中国的一个文化，就是作为一个你的老师，签协议的老师，我要关注你的，就是说你的操作技能的就是培养，还有你的职业素养的养成。直到今天，当年第一批在这艘平台上工作的年轻人都已经成为技术骨干，很多都已前往其他新建的平台去传授经验，支撑新平台的运转。这个平台我感觉有点像那个黄埔军校一样，就是我们这里好多好多的人都在这里边成长的，他的技术积累、职业素养的养成都是在这个平台形成的。从开始研发制造到现在的一次次钻井成功，十年间，中国海洋石油的这艘深水钻井平台不仅拥有国际一流的设备，并且拥有了国际一流的人才。即将进行的南海深水高温高压作业是在一个新的区块作业第一口井，这个区块不仅地质时代老，而且全部高压。深水平台这次作业将要突破一个禁区。三亚，一座风景秀丽的旅游城市，年轻人无忧无虑地享受着阳光海滩。他们不知，几十海里外有一群同龄人正在平台上与那片暗流涌动的深海进行着博弈。平台现在已经开始在海上作业了，一会儿呢，我们就要乘坐这班直升机赶往平台。经过一个多小时的飞行，我们平稳地在平台上降落。因为平台已经开始作业，所以摄制组的拍摄时间只有5个小时。此时私钻房内的监控器显示，水下机器人已经深入海底为平台灌浆做准备。灌浆就是用钻井液与泥浆封闭压力，最终通过人工手钻保证井内压力平衡，这就相当于家用高压锅的阀门。如果没有做好灌浆这一步，最终的后果就是与墨西哥湾事件一样发生爆炸，船毁人亡。整个打水泥的过程就要6到7个小时，中间不允许设备有任何一点点问题，因为水泥的凝固，它是一个不可逆的反应。此次海面到井底最终需要铺设管线超过3000米，施工难度相当于把一根面条插入深海坚固的地层。如此高强度的工作稍有不慎就可能造成无可挽回的后果，那么作业过程中的安全就尤为重要。1860台设备，无论是大还是小，这每台设备就像人的一个器官一样，缺一不可，而且每一个都是非常必须的，都是必不可少的。
180位工作人员平均年龄30岁，他们手中掌控着国家60亿元的资产，肩负着国家向深海进军的使命，从事着世界上最高风险之一的工作。如果在北京中关村或者上海陆家嘴，他们这样的年轻人只能抱着资料跟在主管身后拼命奔跑。而在南海，他们是这艘深海平台的舵手，他们正在用自己的青春和汗水谱写着中国深海石油的历史，用执着与梦想刻画着中国海洋石油的未来。